一个女人最大的资本是什么？不是美貌，不是男人，而是经历低谷依然真诚善良。你要不相信，听完我下面这个真实案例，一定会有答案。21年，我遇到一个89年来自台湾的女原主，当时整个状态非常疲惫，说自己不久前被丈夫和婆婆要求生二胎，孕期呢，婆婆对她百般照顾，但好景不长，怀孕3个月的时候，她发现老公孕期出轨，非常生气，就吵了起来。结果对方竟然说她怀孕之后变胖变丑。带出去见人都感觉丢脸，和老公推搡之间被推倒之后就流产了。她现在就想知道自己应不应该结束这段孽缘。老师帮她做了八字测算之后啊，发现她命宫有生年化忌，来阴宫正是夫妻宫，说明她跟老公上辈子是欠债关系，她这辈子就是来还债的。但是这段孽缘还有2年，如果现在分开，她会在1年之后遇到自己的正缘，但她的大儿子的人生轨迹就会从此发生变化，后半生会事业无成，注定晚婚。如果再等2年，孩子高考之后再做决定，他会错失正缘，但那个时候会是他财运的爆发期。他的五行喜火，可以做餐饮互联网美业，后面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。听完之后，他果断选择后者，说不能影响孩子，更何况只要有钱，男人的陪伴也就不那么重要了。现在她已经是美容院的老板娘，孩子也考上了最好的大学，而那个前夫后面离了婚，是霉运连连，娶了外面的女人呢，结果把亲妈气得住了院，家财也是散尽。所以你看，她为了不影响孩子，宁愿放弃正缘，善良的人一定会有好报，而那个作恶的前夫当然是没有好下场，因为善恶到头终有报。如果你也有类似的感情困惑，不知道怎么抉择，私信老师或许就能给你一个答案。